咱们下一部电影筹备的咋样了？筹备的已经差不多了，但是现在缺一个男一号。啊，我这个男一号啊，一定要演成人格分裂的那种，这种角色太难驾驭了。是啊，一直也找不到这种的演员呢，就不好找，不好演。哎呀，真难呢。二位，你要的红酒，嗯，请慢用。来，导演，我先敬您一杯，别上火，咱慢慢找啊。来，你放他，谁让你喝的？啊！我又分裂了。我不对，是我不对呀、啊！我不该控制了自己，我里边有两个小人，一会儿他打他，一会儿他打他。原谅我好吗？没事儿。原谅我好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答应你。你喝呀！你疯了！你喝个屁呀！哎呀，我得给你擦擦。导演，对不好意思啊，那个擦一擦，擦一擦。有病啊！你有点太过分了，干啥？得演的好啊！紧张了，紧张，特别特别分裂。我跟你说，紧张了，没事没事。你看，哎呀妈！待会儿我跟你说啊，这人格分裂这题材呀、啊，得慎重啊。你再看看，要不咱换个别的题材的？你有啥想法呢？喜剧火呀，现在呀，喜剧对，啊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你说要是把《乡村爱情》里的人物挪到韩国首尔去拍一部电影，那得碰出来多大的火花啊！火了，导演呐，票房大卖呀！来，我敬您，给我折点，你给点。哎，那什么，那什么。牛排到了，走。那什么，思密达。哎，牛排有点糊了吧？那什么，没货哟。啊？没货哟。啥？没糊哟。地铁呀？那有牛排吃你就吃呗。扯汤它什么玩意儿呢？这是。你不吃，你信不信？我一个大嘴巴子，我踢死你！我你信不信？不是，导演，他那个逗你玩呢。演的挺好，你别打导演呢，你啊，没打呀，别打导演打呀。我感觉演搞笑片也有风险。